箱是你们家的财库之一，财库上面不要被压住，冰箱上面不要放东西，不然会有一种财库一直被压住的感觉。而且上面尽量不要贴东西。虽然我知道大家有这个习惯，但是尽量可以把这个习惯改善，把它贴在其他地方。当然，如果你真的特别喜欢某件装饰，贴在冰箱上能让你心情愉悦，那也不必强求，因为喜欢的东西让人开心，心情好了，自然运气也会跟着转顺。评论区留下顺风顺水，关注胡娘娘，每日3个咨询名额，公益解答。